28号7点半的嘉义民生国中门口，机车、汽车交通凌乱。这些家长不是送小孩来上课，而是停课要回家了。你们是早上才知道消息是不是？把孩子带来回去了才知道消息，太晚公布了。那市长在做这事，就是你爱无那爱红梅才甘愿。你甘梅就宣布啊，无你嘛较早咧，规个学生拢来啊，再宣布讲爱清楚啊。穿着雨衣的家长好狼狈，风雨中满脸湿哒哒。撑伞走路的学生迎着强风，雨伞还开花，差点拉不住。他们都是7点半以前就已经到学校，结果7点半了又接到学校通知，嘉义市停班停课，冒着风雨走2趟。打开嘉义市政府的网站，灾害市警停班停课的讯息，时间标示7点40分。对于一般民众来说，上班上课早就已经出门。杜苏芮台风扫过，南部地区嘉义县市、台南、高雄和屏东28号清晨紧急宣布停班课。透过了公务系统的通知，高雄市5点53分，台南市5点54分，屏东县6点17分，而嘉义县市将近7点，嘉义市的7点09分遭轰通知慢。还好我还没坐车，这时候是还没有上班的时间。屏东火车站里面有赶着要到高雄考试的学生和家长，都已经出门搭火车了，才发现不用上课。这个上班上的一个安全就会比较大的风险。台风路径比预期来的偏东，高雄受到影响也跟着拉长。风是减不减缓，减缓的速度不是我们能控制的，但是市民朋友们上班却是固定的时间。考量到市民的上班上课的安全，再加上嘉义县市共同生活圈，台风天清晨紧急宣布停班课，考量的是通勤时间的风势和雨势。虽然天气瞬息万变，但是对于民众来说，出门又折返的心情真的很纠结。3立新闻综合报道。